Hello， 这里是 Apple 中医聊聊天，我是 Apple 中医师，在这里要跟你分享一些中医儿科的小故事，育儿的点点滴滴，希望能够透过这种中医保健的概念，来帮助到更多的爸爸妈妈在陪伴孩子的成长过程当中，可以健康、喜悦、快乐的成长。今天啊，我们要来讲一个主题，是跟咳嗽有关系。因为这阵子天气整个冷冷热热，一直变来变去的，然后门诊当中就一直遇到很多，不管是大朋友还是小朋友，都一直在咳嗽。也有那个就是可能很久都没有来看诊了，突然之间出现了，就说：“哎呦，医生，我已经又咳了1个多月了，就不知道为什么，就从上次那个天气很冷寒流那时候，然后感冒了之后就开始咳。”可是咳了1个月之后也都还没有好，真的是不知道到底为什么。能够疑心加低少，就是说真的咳嗽其实对医生来说，它是一个算是蛮有挑战性的一个病症，因为其实引起咳嗽的一些状况有百百种哦。可能像是在小朋友来说，如果是那种很小的 baby， 可能气管整个很敏感的时候，他们只要一点点小的病毒感染，他可能就会开始咳，甚至会到喘起来。那或者是说，像这一阵子很多小朋友他们就是真的是感冒之后气管比较敏感了，然后就又开始又咳起来。那到底这样子咳嗽的状况，要怎么样去处理呢？很多的爸爸妈妈会说：“我可以去喝什么蜂蜜水啊，或是喝什么大蒜水啊，这些会有效果吗？”其实会不大建议说，如果真的已经咳嗽咳得很严重的时候，这些所谓的缓解的方式，可能都还是要仔细的斟酌，因为你很有可能让它越喝越严重。对，这个部分其实今天我们邀请了一位来宾，是青浦悦儿亲子中医诊所的高诗婷小高医师，他就有一个故事跟大家分享哦。我们先欢迎小高医师。嗨，大家好，我是小高医师。对啊，我们因为那天在聊天的时候聊到说，他之前也有一些咳嗽的状况，结果就越咳越严重。小高医师要不要告诉我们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事情是这样的，小高医师自己在感冒的时候，然后就在想说要补一下身体，然后就喝了很多牛奶，结果没想到呢，喝了牛奶以后痰就一直加重，结果感冒的其他症状像是流鼻水啊、鼻塞啊、头发热啊，这些症状都好了，就剩一个咳嗽一直去不了。而且那个咳嗽呢是咳得很深沉，那个痰音很重，一直会咳到想吐的感觉。我整个感觉很严重所以真的中医讲说什么吃甜食会生痰，真的是这个样子吗？没错，除了小高医师自己亲身体会之外，我们在临床也观察到许多气喘的小朋友，因为爸爸妈妈会担心他营养不够，也会给予很多的牛奶去喝。那这些牛奶啊、豆浆啊、优酪乳啊，这些比较黏腻的饮品，不管是热的还是冰的，它都是比较容易生痰的。所以常常看到很多小朋友气喘啊，就因为喝了太多的牛奶而变成咳嗽加重的情形。真的，所以其实门诊常很多爸爸妈妈会问说：“哎呦，那个牛奶很冷到底是不是该给小朋友吃？”说实话，我自己是觉得说，如果小朋友喝的牛奶没什么真的很过敏啊，或是真的很厉害的话，那其实还好。可是很多时候是你要给他适量的喝，就像刚刚小高医师提到的，你不要就是真的把牛奶当水这样子灌如果这样的话，他一定可能因为身体体质的偏性，或是就是像这种真的很黏的东西。还有一个是有的时候最常见的是，你本来
晚上睡觉可能就会有一些鼻涕倒流卡在喉咙，然后一大早起来你就什么都没喝，就先去喝牛奶，那个黏黏的倒流的痰跟那个牛奶的黏黏的整个卡在那里，然后小朋友就整个咳个不停。像这种情况下的话，也会建议孩子就是你可以一大早起来就喝一些温水，那除了把喉咙那种梗清干净之后，这个时候来喝牛奶可能也会比较适合一些些。那另外啊，像是很多的爸爸妈妈他们也会想说啊，不是那种川贝枇杷膏就是化痰的啊什么的，那如果真的咳嗽很明显的时候，都还是可以吃这种川贝枇杷膏来化痰吗？那我们要先看看这时候咳嗽是哪一个阶段。那通常感冒初期的时候嘛，常常会大力咳，咳声是比较紧的，痰音也比较重，有时候甚至会咳到快吐了。那通常这种时候就不建议吃川贝枇杷膏。那川贝枇杷膏的使用时机大概是在感冒后期以干咳为主的时候，因为里面的川贝啊，它是可以有润肺的效果。所以说其实是咳的感觉没有很多痰，然后感觉好像已经干干的，可是又会偶尔这样 K 一下 K 一下的那个时候，这个时候就会比较适合吃可能川贝枇杷膏这样子的东西来帮助他再把咳嗽的状况减缓下来。那还有一些家长就会说，那如果说他感冒不能吃梨子，我去炖水梨这些可以吗？这是可以的。水梨呢，这东西是它本身比较寒凉，所以你要经过炖煮去改变它的性质，变成比较温热一点。所以呢，我们会建议在感冒后期的时候，你需要润肺的时候，才去炖水梨来吃。有些人也会去蒸橘子啊，或搞橘子，他们都是同样的道理，就不要生吃。因为有时候感冒的时候啊，你到生吃这些水果比较冷的水果呢，它会让咳嗽比较加重的情形。对，所以最近很多橘子、小番茄啊、草莓啊、莲雾啊、凤梨啊，这阵子比较当季的东西，很多都是比较偏凉的。如果孩子们真的都已经咳嗽咳得很厉害了，然后这阵子大概就稍微注意一下，像这种比较冰凉的饮食，大概就不要太吃。那小高现在要提醒我们小朋友，比如说如果在感冒期间，他们大概要再特别注意一下吃的东西要注意什么吗？吃的东西要注意呢。中医有句话说甜会生痰，所以感冒期间要避免吃太甜的东西，特别像是奶茶呀、巧克力呀，以及过甜的水果，尤其像台湾的葡萄大部分都很甜。很多家长都说吃了这些食物以后呢，就发现小朋友的咳嗽的痰就变多了，所以我们都会建议感冒的期间呢，尽量少吃太甜的东西。所以真的你可能平常吃都没有问题，但是在感冒的时候就尽量这些东西稍微控制一下，等到真的好的很完全的时候再来吃，大概就不会有问题了。哇，我们今天谢谢小高医师来跟我们分享到底咳嗽的饮食要注意些什么。但其实真的大家还是不要自己当医生，有时候爸爸妈妈会觉得说啊，反正就是咳嘛，我就再看一下，然后那个痰我就给他什么川贝枇杷膏什么的。但有时候孩子们的咳嗽有很多原因哦，所以如果真的是可能咳嗽时间已经比较久了，然后咳的状况有一些改变了，那或者是就感觉拖的时间半个月都不会好的话，还是建议大家一定要去找医师去确认一下到底有没有什么身体的状况，那可能搞不好一下子去调整一下就会比较好咯。好，如果你身边有一些正在咳嗽啊，或是咳得很厉害，然后都停不下来的小朋友、大朋友们，也欢迎你把今天的这一集分享给他。那有任何的问题，或是有什么要分享的小撇步，也可以到我们的粉丝专页亲子中医师黄子平下面去做留言哦。Apple 中医聊聊天，我们下次见咯，拜拜。